大海又退潮了啊，今天好热，看看有没有海鲜，走。哇塞，看，哎呀，运气真好啊，一下来就弄了个虾婆。哎呀，在我们当地这个叫虾婆啊，大名叫皮皮虾，小名叫虾婆啊。这个应该是个公的吧？哎呦，母的还有黄呢啊，看到没？还有黄，漂亮，收。哈哈，都说这个虾哈它会卧沙，我还真不信啊！看到没？哇，这个卧了一半呢！哎呦呦，我的小腿，看，哇塞，这是一个鸡尾虾啊！看到没？这是个鸡尾虾，这尾巴特漂亮，看到没？这尾巴七彩的，是不是好漂亮？是吧？哇塞，这个肉我听说都是甜口的啊，漂亮，输了。大海这种隐藏高手啊，啊！今天隐藏的都不是太好啊，这个是个文蛤蜊，没张口啊，这个回家可以做个测生哦，里面是它是有血液的啊，回家测生一下，特别鲜美哦。这个草底下露着一个大红腿，看到没？哎呦，哇塞，看到没？哇塞，一个刺甲红啊！哇，今天没带夹子，哎呦，我去，哎呦，我妈妈，不能作死！哎呦，我去，这要被夹住就完蛋了啊！这咋整的？这咋整？哎，按住他了啊！嘿，拿着小腿他就没办法了啊！这个大刺甲红，看看，漂亮吧？走，这个东西啊，得趁他不注意，啪！哎呀，完了完了完了，真弄不下来了。这个叫帽背啊，这个东西叫做帽背，这是下不来了，这应该趁他不注意，哎呦，下来了啊！这叫帽背啊，回家蒸一下子，放点蒜泥。也挺好吃啊，算了，那个不要了，再给它放到水里上。这可能是两口子哈。这里啊，发现了两个小宝宝在这里，嘿，晒太阳的还是看月的？哎呦，看，哇塞，这个肉，哇，挺好。这个叫双头蛏啊，这个就适合炒着吃啊，完了回家炒一下子，特别的鲜亮啊。哇塞，收了。